以色列，一个在战争中成长的国家，复国后这五十几年，战火游牧令以色列徒添不少荒凉悲怆的历史印记。其中以色列的战略重点戈兰高地，就是战争扰攘得最激烈的地方。为什么戈兰高地会是战争，就是兵家必争之地？戈兰高地是因为它的地势高，就是能够捉住这个制高点，它的长程大炮瞄准以色列加利利海对岸的提比利亚就很危险，那里的人有一阵子。是哪些人打以色列？是敘利亞人打以色列，敘利亞西手的西手，因為他們阿拉伯人信奉回教，對猶太教是有敵視。以色列復國的時候，除了敘利亞之外，應該還有其他六國都是都圍住以色列。有啊，除了敘利亞人之外，還有埃及和約旦人。敘利亞人就是以色列的東北方，約旦人就是以色列的東面，埃及人就是以色列人的南面，而黎巴嫩就是以色列的北面，所以可以這樣說，四面受敵。其中發生最猛烈的戰爭地點，就是在昔日敘利亞的肯尼特拉。1974年開始，這裡就被劃定為緩衝區，由聯合國維持和平部隊管轄。嚟到呢度戈兰高地嘅肯尼特拉，见到呢块牌之后咧，我哋唔可以再行入去噶啦。如果我哋入去里边，经过联合国维持和平部队嘅阵地，就会到达叙利亚嘅国境。而呢边我哋见到呢一座咧，就已经系荒废咗嘅叙利亚军区嘅司令部。肯尼特拉原本有成30,000人居住，繁华热闹，但经过1967年六日战争嘅战火洗礼之后，今日已經渺無人煙，到處蒼涼荒蕪，由以往鄉鎮的美譽，到今日被稱為鬼城，令人慨嘆的同時，亦感受到戰爭的可怕。成為多年爭奪目標的戈蘭高地，是敘利亞西南邊境的一塊狹長山地，南北全長大約70公里。總面積約1200平方公里，相等於15個香港島咁大。由於水源豐富，係乾旱嘅中東地區一個寶貴嘅資源，再加上位於以色列、敘利亞同埋約旦嘅交界處，居高臨下，順理成章成為水源同埋戰略資源嘅重地。為咗國土完整，以色列就在1967年发动战争，用了6日时间就占领了邻国领土，包括埃及西奈半岛、约旦河西岸和耶路撒冷之外，最重要就是夺取了本来属于叙利亚国土的戈兰高地。这场闪电战役成为今日世界著名的中东六日战。现在在戈兰高地沿路一带，我们都会见到很多战争遗物残骸遍野。就是戈兰高地了，在我身后面的地方，当时六日战争里面死了很多人，遗留了一些战车和碉堡。在这个地点我们看到很多的围栏，这个围栏里面有很多地雷，这些地雷是39年前叙利亚和以色列军打仗的时候遗留下来的。战争遗留下来的地雷遍布整个戈兰高地，数目实在难以计算，就算行在围栏外的地方都担心踩中地雷，但在地雷区域内就不时见到一大堆公牛在觅食。其实在以色列人古典中，戈兰高地又称为巴山地，在这里最出名就是大力的公牛，他们还有一个特别的身份，就是扫雷先锋。在巴沙
當地最出名就是公牛，而且非常之強壯嘅。沿路一帶你一路都會見到嘅。呢啲公牛其實咧另外一個目的嘅，佢哋存在喺呢一度係為咗掃雷。萬一佢哋係因為掃雷嘅緣故係死咗咧，政府係賠翻嗰啲錢俾牛主嘅。戰爭硝煙已經消散，但戈蘭高地卻喺濃霧籠罩下顯得格外蒼涼。在充滿戰爭痕跡的戈蘭高地上，冰頭山至今屹立住39年前以色列對決敘利亞時的戰壕和軍事指揮中心，成為戈蘭高地的歷史標記。在戰壕附近還有一個路標，指示了戈蘭高地和周邊中東國家的距離，差啲喺戰爭中失去嘅敘利亞首都大馬士革，就只係距離戈蘭高地60公里。而家我哋行緊呢啲嘅隧道咧，係1967年遺留落嚟嘅戰壕嚟嘅。當日戰爭嘅痕跡咧係冇改變過。有一啲嘅地道咧就可以上到山上邊嘅咯，有一啲嘅地道咧就可以去到地下嘅指揮部。而呢一度咧係好秘密嘅通道嚟嘅，我帶大家行，好嗎？1967年以色列人在內戰爭裏邊就係成功攞到戈蘭高地嘅。咁1973年以色列又同敘利亞打過一次仗喎。咁呢啲咧就係以色列嘅軍團嘅通訊器材嚟嘅。嗱呢度咧就係以色列軍團嗰啲徽號啊。啊呢度有佢哋通訊嘅程序同埋一啲嘅資料，啊好特別呢度。呢度是以色列人軍隊的廚房嚟噶，三軍未動，糧草先行。以色列人的軍隊梗係要吃飽飯先打仗啦，係嘛？嗱，呢度係佢嘅飯廳嚟噶。以色列軍隊制定戰略的軍機會議室，嗱呢一度咧就係以色列軍隊作息的地方，軍人咧就喺呢度休息噶啦。睇到設備簡陋的戰壕，感受到當日戰爭非常艱巨，以色列軍就過住危機四伏的日子。为了记住六日战争的战线，现在战壕入面还摆放了战争的路线图，就好像将整个战争完整地总结一次。由戈兰高地继续向北行，就到达以色列人心中一个重要的大山——黑门山。呢日天气越嚟越差，雾气同埋雨水一直陪伴我哋整日的行程。当车到达黑门山的时候，雨水就变成为大雪笼罩住整个黑门山。黑门山是以色列最高的山峰，高度接近2800米，常年遍地白雪。
原本我哋计划坐缆车上山顶去找黑门山金路的源头，但呢一日因为风雪实在太大，缆车原来早在2个钟头前已经停止服务。一直以嚟，黑门山之所以吸引咁多人嚟，因为在以色列古典中就记载了黑门山的金路降落在石安山上，滋润大地。石安山就是所罗门王建造圣殿的地方，对以色列人来说，石安山是他们心目中的圣山，代表了耶路撒冷和圣殿。人一直相信第三圣殿会在石安山上再次重建。要了解以色列人心中的盼望，就要踏足圣殿山下的西墙隧道，认识以色列人圣殿的变迁。圣殿的建筑物至今已经荡然无存，但在西墙隧道入面仲遗留了未受损毁的圣殿台基。在1967年六日战争之后，圣殿台基开始被以色列宗教事务部发掘出来。在旧约圣经中记载，接近3000年前由所罗门王兴建的圣殿为第一圣殿，但经历了370多年就被摧毁。跟着在公元前500多年前，犹大省长所罗巴伯再在耶路撒冷重建圣殿，成为第二圣殿。西墙隧道就展现翻呢两个圣殿嘅遗迹。每年吸引10多万名游客嘅西墙隧道，全长约380米，由狭窄通道连接而成。沿路都见到圣殿入面嘅金灯台，仲见到好多土文字章摄喺墙入面。咁据讲系唔少游客或者信徒喺度祷告后留低嘅。为了令嚟的人更了解圣殿全貌和兴建过程，在隧道入面仲摆放了模型和电脑动画片段，揭示了以色列人为敬拜神不惜经历艰苦的岁月兴建圣殿的决心。多年来，在以色列都有很多学者聚心在圣殿重建，还着手进行一系列的研究和筹备工作。其中约桑就根据旧约圣经记载去设计圣殿模型之外，还尝试寻找兴建圣殿的重要根基房角石，藉以提醒以色列人圣殿重建预言快将来临。One of the stones weighed 6.5 tons. And you know, the second temple was built by very, very big stones, heavy stones, very similar to these stones. And very soon you will see these stones on the Temple Mount and many other like this, and the third temple will start to be rebuilt very soon.In our lifetime. 在以色列还有一间超过20年历史的圣殿研究所，负责人 Yehuda 是其中一个致力研究的学者。对于圣殿入面应有的一切物品，他们都希望能够一丝不苟地重现出来。好似担任侍奉工作的大祭司，同样有特定的服饰，包括胸牌、外袍、冠冕和以弗德的背心。这件背心还必定要用蓝蜗牛制造出来的蓝色染料染成，大约90000只的蓝蜗牛才可以染到一件以弗德背心，所以是非常珍贵。在旧约圣经中清楚记载了圣殿有93件器具。圣殿研究所除了精心设计了圣殿模型之外，还在这20多年来
用真金製造了超過70件器具，每件的花紋、體積都依照歷史記載。當中最珍貴的就是照亮聖殿的金燈台。The button, the flower, and on top of this, we have the candle with the oil. And here is where the. Oh, wow, 好嘈啊 ！Don't worry, I'm holding it. 经过学者无数岁月的研究，六个月来制造的过程，以纯金铸造的金灯台价值高达$1,000,000，所以要用防弹玻璃保护住，安放在耶路撒冷旧城犹太人区虚化会堂附近。Everything we made in the temple, in the institute, is made exactly the way the command of the Bible, ready and preparing for the third temple, which we hope will be built very soon.We made everything exactly according to the measurements and the material. What is of wood, of gold, all of them ready to be used as soon as the temple will be built. 以色列人对旧约圣经中所记载的每一件历史都铭记在心，成为他们生活文化的态度，甚至在当中取材，构思出以色列独特的动物园。这个以圣经动物为主题的动物园呢，最大特色就是身后面这一只的挪亚方舟。在旧约圣经记载，神要挪亚建方舟，带同家人和指定的动物进入方舟，来避过洪水灭世的大灾难，逃出绝种的危机。动物园就取材了这段历史，一方面教育挪亚方舟的故事，另一方面以拯救濒临绝种的动物为目标，所以特别设计了这只挪亚方舟安放在整个动物园最高的位置，带出整个主题的概念。这只挪亚方舟分为两层，下层有电脑设备讲解圣经和动物园的历史，还有影院播放动物片段，给游客有机会了解挪亚方舟背后的意义。至于上层就可以饱览动物园明媚风光，园中还以花草做成一道彩虹，带出以色列古典中神意彩虹立约，各种活物能够存留永不止息。动物园咧系用半开放式嘅方法嚟饲养动物嘅，咁俾佢哋任意咁走动，同埋将唔同品种嘅动物摆埋一齐嚟生活嘅。动物园嘅饲养方法秉承咗昔日挪亚方舟嘅概念，将唔同嘅动物走兽放埋一齐和平共处，展现出大自然生态嘅和谐气氛。旧约圣经入面，在挪亚进入方舟的时候，神命令他带洁净的动物各七对，不洁净的动物各一对入方舟。洁净的就可以食用，相反不洁净的就不可以食。动物园亦跟随挪亚方舟历史，原来饲养动物都是一对一对。动物园有很多很罕有的动物，而我身后面这一种就是鼠科类动物之中最大的。这种动物叫水豚，属于一种无尾的大型水老鼠，最重有成165磅，是世界上最大的鸭齿类动物，也是素食主义者。在独特的饲养方式下，整个动物园入面不断收纳世界各式各样奇特的动物之外，还拯救濒临绝种的动物。这种鹿跟以色列很有关系的，在古代是所罗门王的极品佳肴，在以色列曾经住过种的，所以成为这间动物园最珍贵的动物之一。在3000年前所罗门王时代，鹿是最珍贵的动物之外，
当时非常富有的士巴女王亦拿着大批贡物觐见所罗门王，然后就是当时贡物之一。整个圣经动物园表达了昔日挪亚方舟人类的希望，亦是今日教育下一代的最好素材。但对世界上无数的科学家和考古学者来说，能够找到挪亚方舟的遗骸，不单止印证了历史的真确，还能够帮助解开昔日洪水灭世的谜团。土耳其阿拉纳山被记载是挪亚方舟最后停低的位置，几千年来吸引全球各地的专家冒着生命危险誓要找出方舟的遗骸。下一集《地球深度行》，我们会去到土耳其，从西面的以弗所到东面的阿拉纳山，探究每个地方的历史遗痕，展开另一段生命探索之旅。跌倒过，攀不起，无助的心感困累，全然胶水，无助身躯早已没有力气。彷徨中遇见热诚的膀臂，迷茫中碰到你多惊喜。自面山高千百丈，得你在旁，纵使呼呼风雪仍觉甚美。能在绝望艰辛的旅途遇到